我交男朋友了，真的？哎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，是不是之前来医院的那个小张啊？嗯，就是，比他职位高那么一点点。哎，不过也算同事吧。哦，不是啊，哎，那个小张看起来挺不错的呀。那你现在的男朋友是谁啊？ 是跟你的背景差不多吗？哎，最主要的是不是跟咱们家门当户对啊？怎么不说话了？哦，妈问你几句，你还害羞了？嗯，啊，什么？没有，不是那个，嗯，他呢，嗯，比小张职位高那么一点点，是。 就，嗯，我们大老板。妈，妈，妈，你别吓我，妈，说话呀！珊珊，你是不是碰到骗子了？ 我怎么会连我们大老板都搞不清呢？这也难说，你小时候还认错过妈呢。妈，嗯，那都是小时候的事儿了，你就别再提了，我都不记得了。三岁看大，五岁看老。妈，你觉得我连大老板都搞不清楚吗？那我远在老家，我怎么知道啊？ 好吧，好吧，我让他亲自跟你说啊。别挂啊！我妈，拜托你跟他证明一下，你不是骗子。喂，妈，他现在跟你说话啊。 去浇点水，大半夜的，喝那么多水干嘛？明显是想把我打发出去，不让我听。阿姨，喝水。 珊珊她爸，刚才珊珊打电话说她 CPA 考过了，还升职当了专员。是吗？哈哈，咱们女儿可真有出息啊！哈哈，真好，真好。还说有个男孩子挺喜欢她的。哦，是那个小张。不是，是一个家世挺不错的一个。家世怎么个不错了？ 就是房子比珊珊多了那么几栋，薪水比珊珊高了那么一些，不过不错，父母双亡没有公婆问题。父母双亡还这么有钱，是白手起家？哎，多大岁数了？嗯，大概30左右吧。哦，那肯定是父母留给他的遗产。 富二代，不靠谱。你让咱们珊珊多考虑一下啊！我说你这老头子怎么这么犟呢？珊珊只是说有一个男孩子喜欢她，可没说在一起。你别打电话去质问他啊，否则以后珊珊有啥事儿都不告诉我了。哎呀，听到了没有？知道了。怎么样了呀？ 我妈说什么了？你是怎么说的呀？她相信了吗？不知道。啊。你打的电话，你怎么会说不知道呢？这不重要啊。还有什么比这重要的呀？我妈现在认为你是个骗子呀。薛真真，现在几点钟？
事？没事。废话。明白了。明白什么？你现在晚上十点多在我家，你妈应该知道，即使我是个骗子，该骗的都骗光了。你马上就不清白了。嗯。你肯告诉你妈，说明你终于信任我了。我什么时候不信过你啊？好，那搬过来住吧。啊？今天。但是现在。现在都是半夜来，先把人搬过来。风糖，嗯，那你明天帮我搬家，记得退房租。嗯，这么节俭啊。但是你的房东就是我呀。嗯？什么？也许大老板他一直都在等着这一天吧，等着我扫除所有的顾虑，终于放心大胆地向所有人宣布，我们在一起了。是吗？在啊。啊，那就好，你赶紧下来吧，我有急事找你。啊？怎么了，月月？什么事这么着急啊？你还记得上次你手术的时候吗？我在网络上联系了一个稀有血型的互助群，群主是一个护士。刚刚他给我打来电话说，高架上发生了连环车祸案，有一对母女啊，情况特别的危急。他们就是熊猫血，但现在医院都没血了。我一想，咱们俩不都是熊猫血吗？人命关天的大事儿，咱们赶紧去救救急吧。你还等什么呀？快走吧。走。你看看一点。是，妈妈还等着做胸腔手术，你们先填一下表格，等一下去验血。喂，啊，是。喂。这么大的事，你怎么不跟我说一声？这也不算什么大事啊。嗯，我等等就回公司了。薛珊珊，好，好，好，我以后再有大事，我会立刻跟你汇报。没有下一次。嗯。大老板，你开会的时间到了。哎，那你就去先开会吧，我一会儿就回公司了。啊，还有，我晚上跟傅月一起在外面吃了。不行。今天晚上回来吃猪肝。是。猪肝。他还真是不嫌弃我，还让我吃猪肝。什么？发烧了？多少度啊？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我吃药拿回去。哎，珊珊，啊，小严学发烧又哭又闹的，王叔说他吐了两次。嗯，我估计他马上回去了。嗯，那你赶紧回去吧，我看那护士会来的人也不少。没关系，那你一个人没问题吧？能行，这么多人呢，没关系的。一会儿打车回去就行了。回去了，小心点啊！嗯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陈敏、刘琳，你们的指数合格，可以去献血了。薛珊珊，啊，来了。薛小姐，你怎么怀孕了还来献血呀？这不是给我们添乱吗？我怀孕了。
你自己看看吧，你的 HCG 指数有多高，这不是怀孕是什么呀？不过不管怎么样，还是要恭喜你。居然怀孕了，我还以为那次手术之后不能怀孕了呢。啊，我怀孕了！我们推出的虚拟货币跟现在世界上流行的比特币非常类似，但是呢，又不太会像比特币那样大跌大涨，同时，也要比网络上的虚拟货币更有真实性。货币的通行属重防火墙，因为我们目前的技术还有很多问题需要克服。如果账户货币被盗的话，我们能提出合情合理的赔偿或解决方案吗？是啊，我们要不要研究一个补救方案呢？对不起啊，珊珊。嗯。我们结婚吧。